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救护众生讲座。这部经好不好？太重要了，这部经啊，诗意梵天问佛。诗意梵天是一位上帝，大梵天早就发菩提心了。那你发菩提心要做佛，那你这些玉皇大帝上帝的位置你都要做过。那诗意梵天已经成佛了，只是视线成为梵天。来，请问日夜光明佛这个问题，网明菩萨也在这里面成为里面的助缘。那当然我们念佛的人有几个重点，来，第一个念一下：孝顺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慈心不杀，修十善业。那各位这个一定要做到，这个是一个道德啊，也是一个戒律，那你就有世间的福报。慈心慈悲心不杀生，身口意修十善业。第二个可以让我们中平往生乃至呢得到出世间的福报，念下来：受持三皈依，具足众戒，不犯威仪啊。所以各位都皈依三宝啦，要受五戒，对不对？然后呢多受八关斋戒啊，所以把佛弟子的行为都表现好，那你将来至少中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也得到出世间的福报。那更重要的就是现在念下来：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，劝进行者啊。那发菩提心要以大悲心做根本啊，对天主教对基督教，特别刚刚我听我们开箱法师说，这个新加坡的道教徒比我们佛教徒多啊，拜神的比拜佛的还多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，那你也不能舍弃对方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跟他接近啊，这些神很多都是佛菩萨示现的一样啊，不舍弃对方。所以就像我们在新加坡，我们对马来人也好，华人对印度人也好，所以大家就和和相处嘛，进一步对他好，不是光对他人好，我们要去帮助他的业障消除啊，祖先超度啊，要默默的去帮助他们啊。所以这个叫发菩提心，以大悲心平等对待众生，感受到众生对我们的恩呢众生都是我们的父母，但是为了帮助众生离苦，所以决心成佛。而且在成佛的过程里面，你讲愿待众生受无量苦，令诸众生毕竟大乐。那各位一定要吸收众生的痛苦，你要这样观修啊，因为这样来练习你的悲心跟承担。你不能怕吸过来真的给我癌症了，你没有那个功夫的啊。但是问题就是至少你要这样练习嘛，练习到哪一天你有那个功夫，你真的有那个功夫，你也不怕痛啊。
啊，因为你有一个空性无生法忍，对你来讲那什么关系？能够替妈妈受苦，那是我们生命的意义啊！啊，所以各位你啊，你好，经常讲观修，要发起菩提心。那发菩提心，那各位叫深信因果，真实的去跟断恶修善，跟众生结善缘，啊，点灯的功德、供花的功德、放生的功德，就像今天有这一本，如果各位上回没拿到，哇，有没有厚啊？哇，够厚啊！所有功德都在里面啊。啊，从皈依、受戒、供灯、忏悔、参加法会、超度，通通在这里面。有拿过的举手。那没几个，等一下如果有在外面拿一下，哇，这一本是我印好了、收集好了，送给台湾每一个出家人呐、啊。啊，因为出家人忙呢，没时间了，我们帮他收集好了，这里面通通有答案，通通有答案。所以等一下各位，如果等一下下课就发给各位啊。所以深信因果去做每一件事情，不要怀疑啊。再来呢，一定要开智慧，读诵大乘经典，不但自己读诵大乘经典，还要劝人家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，念佛求生净土。所以我们今天哦，虽然这一本讲不完啊，但是至少我们提一提重点，好不好啊？头看一下，尾看一下，回去自己看，你千万不要不看，等我明年来你还没看完啊。所以来，请翻到第十二页，我们先三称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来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念下思义梵天所问经。好，请翻到十二页，我找了一些重点啊，我们就讲解一下也可以。那前面有讲到这一位大梵天呢，从天上来到释迦牟尼佛面前来请示佛法，但是呢，佛陀告诉这个梵天说，你从梵天清净的地方来这个娑婆五浊恶世，那你要存十种心才不会被污染啊！就像各位，你准备去印度啊，你准备去哪里啊，你要准备好什么东西啊？你准备去西藏，氧气带着，免得断气啊，对不对啊？这不容易呢。所以意思是说，那佛陀告诉梵天，那你要准备，那这也是我们投胎到五浊恶世来应该准备的心态。也就是说，一个发菩提心的菩萨，那你到五浊恶世，如果你没有存这十种心，那你就会觉得啊，不好，那个不好，批评啊，批评啊，啊，制造很多问题啊，所以这个很重要。所以我们念一下第三句，第三句念一下来。其佛告言：辩王梵天，今证事实，彼娑婆界有若干千亿诸菩萨集。如因以此十法游于彼土，何等为实？于毁于欲，心无增减；闻善闻恶，心无分别；于诸于智，等以悲心；于上中下众生之类，异常平等；于轻回供养，心无有恶；于他缺失，不见其过，见种种乘，皆是一乘；闻三恶道，亦悟精微。于诸菩萨，身如来想；佛出五浊，身悉有想。梵天，汝当以此十法游彼世界。好，那事实上，梵天是替我们问的，所以各位要来到这个世界。那么如果你是要来度众生学菩萨道了，一定要存这十种心。第一个，于毁于欲，
心无增减，回报你，称赞你，你要保持平静啊。明明这个世界是非不明啊，对不对？对对错错。现在是媒体的时代，广告的时代，每个人都可以发表他的意见。如果你很在乎别人对你的这些毁誉，那你没办法修行的，你会退转的。所以各位，毁谤也好，称赞你也好，内心平静啊，不要起心动念。第二，闻善闻恶，心无分别。这个人好，那个人不好，听到好事，听到坏事，你要平静啊，升起平等的悲心呢、啊。好事我们学习，坏事我们慈悲啊。但是你不要有这种啊好恶，乃至啊喜欢好的，讨厌不好的啊。如果你有这种心态，也没办法修行。第三个，愚诸愚智，等以悲心。啊，对于愚痴的人，愚痴人在杀盗淫妄酒，啊，对于有智慧的人，我们都是平等慈悲。那佛这样讲，就是告诉梵天，你要存这种心。那各位，这也是我们的基本的戒律，事实上也是这一本经典起头要给我们说的。你要以这种心来深入经藏。啊，事实上你把这部经全部研究完了，那所有佛陀的教法都在里面了。世上每一部大乘经典都是如此了。第四，于上中下众生之类异常平等啊，上流社会、中流社会，没读书了，特别各位在新加坡，老实说，有时候我也觉得不太习惯。新加坡帮我们打工了，他们坐的车都没冷气的，啊，就像货物一样，对不对？坐在货车后面不太习惯。第二个我不习惯的是什么？这次我来，我坐飞机来，下飞机就跑去洗手间，里面那个整理洗手间的老人呢、啊，他已经没办法走路了，他就是只能手摸着墙壁，然后再去洗手，我看了很痛苦啊，啊，但是或许每一个地方有每一个地方的做法吧，啊，这些老人应该在老人院的，啊，但是没办法，所以我想，那我们要是慢慢改变了。啊，所以不管这个人有钱没钱，这个人是什么样阶级的，我们要平等，啊，尊重对方，叫异常平等。再来呢，以亲回供养，心无有恶，他回报你，他供养你，你都要对他好，啊，就像我有时候人家供养我，有些很恭敬，有些理都不理你，啊，你不能说哦这样就有分别心，你要。练习好啊，所以那我们都要对他都一样啊，见机解脱，希望嗡阿哄嗡阿哄都一样的啊。所以只有一种我比较难过啊，有一些是粉丝啊他来到面前，你也知道他的起心动念是为了粉丝啊，男女的欲望啊，你加持也不对，不加持也对，嗡哄西得说断除欲望的，我就会念嗡哄西得说话。师父你念什么？祝你发财。我念的是断除欲望啊，观想茉莉花这样啊，送他一个白糖，白糖也可以断欲望。我的假家你都没欲望啊，但是这个不太容易啊。再来，于他缺失不见其过，这个永远要记住，只看缺点，不要耿耿于怀对方的优点，不缺点啊！现在这个末法是优点没人知道，缺点全世界传，这个叫末法，就是对于真理抓不住，对于歪理抓得很紧啊！八卦新闻大家都会背，失意梵天所问经不会讲。这没办法，所以各位，那你到这个地方呢，你要准备好了，只要是缺点不要看，不要去听，因为会黏在你心里，很奇怪啊。因为这个就是一种这个现象，就如此。所以很多佛菩萨来这边，大神通的佛菩萨来这边都没神通了。大宝法王也跟我说啊，过去我都成佛了，但是来到这个世间，那你必须用凡夫的身体而已啊，一点神通也没有，被打就痛死了啊，一点帮也没有啊。但是只有一个佛的慈悲心，但是没有佛的任何神通了，要用佛的智慧
去面对各种事情，如幻如化的，这个就是菩萨的伟大啊！明明来到这个，就像你是皇帝，但是让你下来做老百姓，你明明是皇帝，这个就是末法啊！佛菩萨真正的佛来，这个五浊恶世多少佛菩萨来这边？这上面写千万亿菩萨示现在五浊恶世，因为这部经书有说，五浊恶世，哪怕你要下无间地狱，你虔诚的修行会让你头痛一天，就是消除无间地狱的业障。所以在五浊恶世升起一念悲心、一念慈心，超过你在净土百劫的修行，在这个地方是快速成佛的地方。啊，所以各位要有这个想法。所以在五浊恶世里面修行，你要非常的警惕自己，不要去传别人不好的，啊。因为好的有一万条他不传，他要传一两条不好的给我。现在很多人没事干了，很多人还赞叹海涛法师了，但是骂的也有了。有些人就专门收集不好的给我看，要气死我也。然后我都不看怎么样？要看那个没营养的啊！你不能因为少数两个人反对你，然后就耿耿于怀，这个没关系，那就过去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啊！那各位你要练习这个习惯，以他缺失不见其过，见种种称皆是一称，小称大称密称，哎呀，乃至世间的善法，这个都是佛法，都是成佛的助缘，不要有分别啊，不然的话现在知识分子哦，这个才对哦，那个不对，这个很麻烦啊。就像我刚刚在跟我们开相法师报告，我们佛学院现在这个问题很严重啊，在我们台湾啊，这个对那个不对，到后来不知道修哪一个，因为凡事都有不圆满的嘛，啊，所以各位，那如果你没有这个准备，所以我觉得这部经很重要，特别你要念佛，你要存这个心呐、啊。如果你念佛没存这个心，我念佛才对，你们通通不对，那你也完了，啊，所以各位，这个不能有分别心，见种种称都是成佛的。都是一乘，都是成佛的基本，你都要修的。南传、北传、藏传，要不要修啊？不修你怎么成佛呢？啊！所以各位在新加坡福报大不大？跑哦，礼拜一小乘，礼拜二大乘，礼拜三密乘，那修不完啊！但是取其优点就好了啊！像我是横跨多少乘，我天主教、基督教、佛教。天主教、基督教，我都跟他们很好。哎，我认为我以前大概做过天主教徒，对不对？我很虔诚的，所以在这里面，因为他们的弥撒，我上回还跑到梵蒂冈去参加弥撒，哦，好庄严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那个大殿很高啊，对不对？一唱哦，哇，那个声音很像天音一样，对不对？我们还要装喇叭，太大声，不然就太小声，听了还有点刺耳。他们不会，要穿着戴那个帽子，哦，那么大顶，以后我们出家人通通戴帽子进来，那看起来就很庄严，哇！那回到天界来了，啊！所以因为他要度众生啊，所以出家人穿得很那个，就是为了度众生啊，对不对？啊！所以你故意要穿得很庄严，不然的末法没办法摄受众生的，啊！下回海涛法师呢，你们最好大喇叭准备啊。不然隔壁的不会来嘛，你不要拿那个往生者那个比喻妈妈，那这个叫什么庄严？这没有为什么啊，就让别人哎呦有信心，有信心，开箱法师来了，叭叭叭叭叭，开始按喇叭，对不对？就要如此啊！就像我就不单，他们只要车子要经过寺庙，一定叭一声，这是供养嘛，供养绕佛塔叭和供养。对不对？因为他能够做的就是按喇叭，因为带着大家有去供养这个佛塔，供养这个寺庙。所以再来，闻三恶道，亦勿惊畏啊！所以各位呢，三恶道它也只是一个境界而已，本体也是空性，所以你只要保持空性，那就可以超越啊！再来，一诸菩萨生如来想，各位。我们开箱法师是不是佛？是就好了，不然你就白来了。你来了，你要把菩萨当作佛，佛讲的一定有道理
对不对？这样你就可以吸收啊，你可以吸收，没道理你也不用吸收，但有道理你至少吸收到了，对不对？如果你不是当这样想，你就不会注意听啊，注意听很重要，然后去分析啊，真的很好的接受啊，闻思修嘛，所以各位要对，你不要看不起哦，很多很多菩萨都佛来示现的啊，所以你要从内心里面去尊敬对啊。再来，佛出五浊，生稀有想啊，所以佛陀能够这些菩萨能够示现在五浊二世，哎呀，难能可贵啊。啊，就像新加坡，新加坡的出家人，刚刚我们开相法师说，大概200多个吧，越来越少了，所以麻烦各位回去多生一个来贡献一下，为了佛教的未来呀，所以从小培养他呀，不然没办法，会断掉嘞，会断掉。我现在在台湾开始收沙弥班呢。5岁、6岁、7岁、8岁，你干脆送他来台湾好了，会背楞严咒、大悲咒，那个地藏经45分钟，从小了，越小越快，尊胜长咒什么都很厉害的，只要有好的老师，他们背得可快了，他们喜欢比赛，看谁快，对不对？快就快，每天都背这些，念经念久就背下来，小孩子最厉害了，那你不这样长期计划不行啊，以后没种子了，所以这10条各位要多分析，回光返照自己有没有做到，请看到13页。所以，哎呀，那个时候，这位梵天说：“哎呀，那我能够到五浊二世，这是我的利益啊。”所以。在12页的最后一行，尔时日月光佛国有诸菩萨白其佛言，就是说这些菩萨跟哇，世尊，我得大利，不生如是恶众生中。哦，原来五浊二世这么痛苦啊，对不对？好在我没有生在五浊二世，生在日月光佛国。但是日月光佛说了，善男子，勿作是已，所以者何？来念一下，若菩萨于此国中百千亿劫尽修犯恨，不如彼土从淡至实，无嗔爱心，祈福为胜。你想想看，所以日月光佛跟这些净土菩萨说：“哎，你如果生在我们佛国，百千万亿劫修犯恨，还不如从早上睡醒要吃早餐之前，没有起嗔恚心的功德。”各位，你今天下午来到这边，有没有起嗔恚心呢？太好了，你值回票价。晚餐好不好吃？不错，我刚才开箱法师说来好几天就这一顿最好吃哎呦，好吃，所以要快乐。所以各位，短短的时间，从早上睡醒到早餐之间，不起心动念，不起嗔恚心的功德，超过于极乐世界百千万亿劫。所以身在五浊二世宝不宝贵啊？宝贵，真的非常宝贵，你不要抱怨，因为这是快速成佛的地方，要这样去观想。再来，在13页的倒数第四行，那个时候佛陀跟网明菩萨说：“你不要看不起这个梵天哦，如见是四亿梵天佛，唯然已见。网明当知，这位四亿梵天，他虽然是上帝示现成天众，事实上他是大菩萨来的。”甚至他已经成佛了，他有这10种第一，也是我们将来要学习的。念一下来，网民当知，师义梵天，于诸正问菩萨中最为第一，于诸善分别诸法菩萨中为最第一，于诸说随仪经已菩萨中为最第一，于诸慈心菩萨中为最第一，于诸悲心菩萨中为最第一，于诸喜心菩萨中为最第一，于诸舍心菩萨中为最第一，于诸软语菩萨中为最第一，于诸不嗔爱菩萨中为最第一，于诸先意问讯菩萨中为最第一，
于诸觉疑菩萨中为最第一。看，所以佛跟大菩萨说，梵天反而是这些菩萨里面最厉害，我最欣赏的是这句话，于诸软语菩萨。所以各位讲话不要骂人好不好，温柔，你好，三点还没回家好，对，老公你还在打麻将，祝你赢钱，我先睡了，点心煮好了，遗珠软语，他不赢才奇怪。有你这么样赞叹不行啊，我老婆太好了，我要赢钱了，不然没面子啊，打到死也要赢钱啊，因为你没有骂他呀，啊，所以各位，因为你要度他，对不对？你不能舍弃对方，令别人讨厌你，那是很不慈悲的，对不对？啊，那别人就不会学佛了。所以遗珠不称爱菩萨，没有称心的障碍。第一啊，更重要，遗珠先意问讯菩萨。我经常告诉我的徒弟说，你在路上走，别人看到你不打招呼啊，别的法师看到你不理，我们一定要先，这个是该做的。啊，因为你就是越人家注意，你就要越礼貌。啊，所以呢，施意梵天，遗珠先意问讯菩萨。首先就像常不清菩萨一样，看到人就拔就拜，对不对？这个才叫是菩萨啊！所以事实上示意梵天是佛示现成梵天来请示佛陀问题，演一场戏给我们看啊！所以我们要发菩提心，读诵大乘，这个很重要。所以后面呢，示意梵天又赞叹佛陀，所以各位一下念一下：礼敬诸佛，称赞如来，广修供养。各位一定要啊，礼拜诸佛，称赞如来，你要尊敬对方，也要称赞对方，也要供养对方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对不起对不起，忏悔业障，随喜功德，哎呀，你公司好啊。所以我们对佛的方法就是叫我们如何去对待别人啊，先给他问讯，再给他称赞啊，再给他送礼物，再给他说不好意思啊，在讲他有什么好处，在请问他，你拿为什么可以做那么好？哎呀，请转法轮，请佛注视，那你要把对方当作佛。所以示意梵天用这个寄送，我们也念一下。那重点我会停一下，就告诉这个里面呢有几个重点。来，世称大明称，普闻于十方，所在诸如来，无不称叹者。有诸于净国，无三恶道民，舍如是妙土，慈悲故生此。佛智无减少，于诸如来等，以大悲本愿，处施秽恶土。若人于净国，持戒满一劫，持徒须臾间，行持为最甚。若人于此土起身口意罪，因堕三恶道，现世受得除。生此土菩萨不应怀忧怖，设有恶道罪，头痛即得除。好，所以各位，十五页第一行，若人于极乐世界清净国土，在那边持戒犯恨满一劫，四十亿年呢、啊。那你在这个地球啊，五浊恶世，短短的时间修一念慈心，都超过他们持戒的功德。所以各位每天要修慈心悲心啊，啊，念个佛念个咒，就会超过，很快速成佛的方法。第二，若人于此土起身口意罪，你放心好了，你在这个五浊恶世造了身口意的恶业，但是你现在有忏悔有修行了，那应堕三恶道，但是你在五浊恶世最容易消业的，现世受得处。所以你念一个嗡阿弥陀佛噶咋啦，你念一句阿弥陀佛，八十一劫重罪消除，你拜个三昧水忏，一辈子的罪业消除啊！你去做一个放生，脱离三途苦，因为五浊恶世的功德。持生持土菩萨不应怀忧怖，设有恶道罪，头痛即得处。祝各位今天晚上回去头痛五分钟啊！为什么？如果你在这个你有造了三恶道的恶业，杀生啊、偷盗啊、杀小孩啊，但是你现在有忏悔修行了，
啊，打佛七啦，不应怀疑，又不用怕，就算你要堕落地狱，头痛就可以消除这个恶业。这个就是五浊恶世的好处啊。持土珠继续念来，持土珠菩萨，若能守护法，世事所生处，不失于正念。所以我们在这个五浊恶世，你行菩萨道，那虽然有很多障碍，毁誉参半啊，如何伤害你，但是你还是要守护正法啊。那你生生世世得到一种功德，不失正念，这个很重要啊。不管你下地狱了，你还在念阿弥陀佛一样啊，你在做恶劣的地方，你还是保持正念，因为你在五浊恶世能够守护。再来，若能欲断福，灭烦恼业罪，于此土护法，增益一切智。哎，你要开发佛的智慧，叫一切智。你只要在五浊恶世护持佛法，那你不但可以断烦恼、灭烦恼罪障啊。再来，净土多一劫，受持法解脱，于此说婆切，从淡至实圣。所以刚刚讲啊，净土百千万亿劫修行修犯恨，还不如早上睡醒到吃早饭之前保持正念，不起嗔恚心啊的功德。好，我们就跳过来，请翻到二十页。二十页这里面各位比较熟了，很重要的四法经。那佛陀告诉释义梵天怎么样，因为前面这个问题都是释义梵天替我们愿意发菩提心的人问的，那佛就告诉他答案。所以第一句话第三行念一下，佛告释义梵天，菩萨有四法，坚固其心而不疲倦，何等事？一则于诸众生起大悲心，二者精进不懈，三者信解生死如梦，四者正思量佛之智慧。菩萨有此四法，坚固其心而不疲倦。那修菩萨道最重要的，念一下：不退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就是不能退转。那如何坚固其心？不但不退转，不疲倦。啊，每天都在帮助众生，每天在做种种的善业。当然也有很多人跟我说，海涛法师你快六十岁了，可以进老人院咯。我就说，那所以我要拼啊，拼到几岁死也甘愿啊，对不对？不然每天去运动啊，老人院住啊，那意义不大了啊。所以因为我们世间人是照顾你身体，站在佛法是体悟无常。因为在这个五浊恶世，一念念的一点念头的慈悲心胜于净土百千万劫，你要把握机会啊！啊，所以你要绝对保佛分分秒秒。那如何不疲倦呢？第一个，于诸众生起大悲心。各位，下回我们到非洲去好不好啊？哎，度大象啊，超度野生动物啊，帮助贫穷人好不好啊？那边小孩子连喝水都会往生呢，因为水有毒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最近台湾，哦，什么送鞋子啊、衣服啊、旧的啊，对不对？买那个净水器给他们喝喝水啊，要用尽各种方法帮助他们呢，啊。现在有一个地方叫尼日利亚，那边现在有160万人没饭吃啊，啊，45万的小孩在死亡的阶段，因为连水都没有啊。所以我想在世界各地都有这个问题啊，所以各位要替他们想怎么办。这个众生有钱没钱，不懂佛法就是可怜啊！所以各位要每天来念一下：善思如母众，难忍无量苦，意念常生情，世事永不离。唵嘛呢呗咪吽啊！所以要观修所有众生的苦，所以而升起自动自发的悲心。所以我希望各位在打坐的时候观修慈悲，要观修掉眼泪，代表你升起悲心。如果你还不够呢，那就多念唵嘛呢呗咪吽啊。我们开讲法师说，大家在那边念唵嘛呢呗咪吽哭啊，感动嘛，对不对？佛菩萨的悲心会接触你，那你就会去想到别人的苦啊，升起悲心，那你就不会退转。第二，精进不懈怠啊。所以各位要深入经藏，要接触众生啊。你越想要深入经藏，要一半的时间接触众生苦，你才知道你深入经藏要干嘛啊。
所以为了帮助众生离苦，所以刚刚讲了一只脚深入经藏，一只脚不离开众生苦，精进不懈怠去帮忙。第三，信解生死如梦，要有这个空性，这个生死轮回的过程才能够度众生。所以各位不要太在乎死亡，好不好啊？死只是另外一个生而已吧，所以很多人很重视死亡以后如何如何，这个死亡是一种休息，死亡以后让你去极乐世界，然后你马上再来嘛，有些愿意马上趁愿再来。所以各位，生死是游戏，对不对？轮回是净土，因为从轮回里面你可以帮助更多众生，所以要这样去看。而且各位要练习死亡，好不好啊？遗嘱写好了没有？明天交给开祥法师。我们开祥法师说，以后这边做好啊，地下室各位可以把你的骨头放进来，我们在上面帮你修行超度你，这没什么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，你这个要想清楚，什么死，怎么死，怎么死，你都要想清楚，这没什么。你的老公死，你的儿子死，你也想清楚了，这个没什么，帮他超度就好。因为这个世界本来就苦了，不死干嘛？这个五浊恶世哪有什么快乐呢？死亡是一种解脱啊，但是就怕死了以后还在受苦，那就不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一定要在活的时候消业障，积福报。对已经死亡了，我们帮他超度。第四，正思量佛之智慧，这是最重要。佛有一切种智，遍知一切，也因为有这种正确的智慧，才有圆满的悲心。那所以我们要去思维佛在想什么，佛的智慧你要看经典，也要去思维。所以以后各位做事不能用自己的想法，再背一次，只有佛法，没有想法，你的想法是不好的。佛怎么想？碰到这个事情，佛怎么想？佛怎么面对？而且佛在想什么？数百千万亿众生，要百千万亿方法帮助他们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有空性，空性是慧，方法是智，智慧都要有，所以要追求佛的智慧。所以菩萨有四法，能够坚固其心，不疲倦。各位，这是戒律哦。如果你要做菩萨，这四点你都要有：大悲心、精进、了解万法如梦，追求佛的智慧。那你要努力，你还没有成佛了，你绝对不能懈怠。跳过来20页倒数第三行，来。梵天菩萨有四法增长善根，何等为是？一则持戒，二则多闻，三则布施，四则出家，四为是。持戒就不会伤害众生，就不会有不善根。多闻佛法，那你就开智慧，知道怎么去做。多布施，那有善根。最快的方法，出家。出家就把自己奉献给众生，分分秒秒都在累积善根嘛，对不对？在家做皇帝还不如出家一秒钟功德呢，出家一天做一世皇帝呢，你出家七天七世皇帝呢，所以我再过几天要到马来西亚国际短期出家，这一次1000个人，15天，你们赶快鼓掌啊，功德变你的，随喜功德，所以各位这7天呢，你不来竹林寺参加佛期，在家里好好吃素念佛啊，随喜功德，对不对？年底到了，各大寺庙不分显教密教都在大做功德嘛，各个祈愿法会、大法会，如何如何？所以各位多做善根。再来，梵天菩萨由四法无所恐畏，威仪不转，何等事？一则失利，二则恶名，三则回辱，四则苦恼，四为是。所以各位呢，菩萨在面对着后面这四样事情的时候，还是保持精进，保持菩萨的威仪。所以菩萨要做到这四法，无所恐畏，威仪不转。一个失利，你本来做住持被开除了，你本来拥有什么被夺去了，你要精进了。失利的时候，第二
恶名，给你登报纸，海涛法师是坏蛋。哎，因为我已经被登习惯了，啊，然后你要很平静。很多菩萨师父怎么办？要不要开记者会？哇，我说你要把事情闹大，真笨。啊，这个五浊恶世，这个是让你能够增加见光力的时候，你要感谢。哇，最近以来，多少认识我的人太多了，尤其在机场，那个就是海涛，咔嚓，假的那一位，咔嚓又拍一张，啊，但是现在我们的网络点阅率增加多少了？但是各位这个没关系，因为他不了解，他愿意问你什么是假的，哎，机会来了，对不对？假的不是不存在，只是它是暂时的、虚幻的，所以佛陀说假的。佛陀所谓的真的是究竟的意思，对不对？你用什么方法去解释都可以了。第三回辱，第四苦恼，你这四个要准备好。这四个就是说，今天你发心做菩萨，这四个你都要观修好。恶名、回辱、苦恼，你都平静平静。得癌症要不要平静平静啊？哎呀，正好修行啊，修慈悲观啊，愿众生癌症都给我啊，啊，愿我用空性悲心超越啊。那你要保持这样。再来下一段，梵天，菩萨有四法，成就白法，何等事？一则教人令性罪福；二则不施不求果报；三则守护正法；四则以智慧教诸菩萨。是为是。白法就是善法，清净的善法啊。那做个菩萨，虽然你意境很高，追求空性。但是你要世间的善法白法还是要成就啊！你不能说我是研究空性金刚经的，然后你就不去助念啊，对不对？不劝人家吃素啊，虽然这是最简单的，但是你还要劝大家做。一者教人令信罪业福报，三恶业报六道轮回的道理，一定要好好的影响别人，不要认为说这个是简单，不要说不要修啊。所以因为他连五戒都还没守了，对不对？你要给他劝他受五戒啊，慢慢吃素啊，懂得去修福报。各位要劝人家相信去做。第二个，不施不求果报，那我们无所求的去帮助对方。第三个，守护正法，只要是佛说的一切善法都是佛法，帮助众生的都是佛法，南传北传藏传，只要深信因果的，能够追求解脱成佛的，我们都要守护他啊！特别出家人呢、啊，出家人有时候说我喜欢汉传，我不喜欢密宗，我喜欢那个，然后他就会伤害他，甚至看不起他，那这样很伤害自己的啊！因为呢，不管南传、北传、藏传都是佛讲的，如果你去不丹一次回来，你就知道Om Mani Padme Hum正常了，像呼吸一样正常的。因为不一样的人，不一样的地方，修不一样的法是正常的，啊，你不能跟他讲说他们都不吃素，啊，他们不是佛法，这句话不能讲，因为我们吃素很方便，他们有时候吃素还真不方便，但是至少，哎，慢慢的引导他们，但是呢，你不要说他那个不是佛法，只是，哎，他们也一定有比我们殊胜的地方，对不对？他们好的我们学就好了。第四，以智慧教诸菩萨。那我想各位，你要开始办教育啊，啊，让发菩提心的人走入正轨啊，因为这个世间发菩提心的人很寂寞的，他会觉得说，哎呀，大家都在五浊恶世做坏事，我干嘛真心要帮助别人呢？啊，你要真心帮助别人，还会被侮辱、误会、毁谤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还是要去引导他们来。倒数第四行念下，梵天，菩萨有四法，善智方便，何等事？一则顺众生意，二则于他功德起随喜心，三则悔过除罪，四则劝请诸佛视为是。所谓方便是你赶快开智慧，你赶快成就悲心，还是你想要赶快度众生？那这个方法你要知道，方便。第一个，顺众生意，这个要学。年纪越大的人越顺众生意，对不对？啊，
年纪越轻的时候，我意气高涨，对错对错辩论，啊，所以老和尚你跟他讲一对，那个讲二对，那个讲三也对，因为顺众生，然后借着他喜欢的来引导他学佛嘛，所以各位要练习这个习惯啊，多听啊，学习倾听啊，不见得要讲话。有两种人，佛陀说得大福报，第一个专心倾听的人。他就是听人家讲他不讲话。第二个呢，只讲佛法的人，他一开口只有佛法，他不会讲别的，要么他就专心听，要么他就是讲解佛法利益众生啊。所以第一个顺众生意啊，所以要学习，就像摸马的毛，人家说要顺着摸，对不对？就是闽南话叫看狼违背，是吧？你讲东我变东，你讲西我变西，东西南北随便你，但是利用你讲东西南北迁入佛法可以啊，啊，不要跟人家修吐。我跟你讲哦，很多人都这样，阿别讲了完结，你一定要讲，那你就错了，你的习惯性不好啊，所以各位一定要习惯。就像有一次我妈说，哦，你就厉害呢，你老伯跟你讲两点钟，你弄都要定头啊。你以前不是那个样子的，能混精力的碰了照，我今嘛疏忽啊，开什么玩笑？老伯公当嘛，就公摔跤嘛，丢弄丢弄丢，他就觉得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对不对？那你更了解对方，中间给他插一句话，对不对？短短的就好。各位要练习这样顺众生意。第二，于他功德起随喜心，不但不跟对方吵架、批评、对立，然后。哎呀，他做什么好事我们替他高兴，他做什么坏事不要讲，再怎么坏也有好事，对不对？但有些人呢专讲坏话，这个人有 90% 的优点他不讲，他要讲他 10% 的缺点，你这样去找这个世界哪有好人呢？第三，悔过除罪，这个很重要。如果你不忏悔不消业障，你就没有福报。所以各位要讲众生苦，那是我们的责任，自惭愧他，自己没智慧，众生这么苦，怎么办？所以各位要学弥勒菩萨，代众生忏悔。啊，这个世界只要有一个人在造恶业，有一个众生在受苦，那就是我们的过失啊。所以做一个菩萨，永远在忏悔，所以要悔过除罪。第四，劝请诸佛，所以要祈请佛菩萨来加持。一直祈请佛菩萨来加持啊，来帮助众生离苦，这就是菩萨利益众生的方法啊。那各位，你要如果你要利益众生，那你要开始一直学，不然你会说我都看完金刚经了，讲课没人听啊。问题因为你没人缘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太多了，真的是太多了。所以我真的认识很多法师把经讲得很好，录影给我，海涛法师你帮我播在电视上，那我就问他，你这个录影有人听吗？没有，我自己录了。那我说我放在电视店，你把你放在电视上，搞不好人家把我电视关掉，我亏大了。如果你前面有很多信徒在听，代表你有法缘，放在我们电视上才更多人听呢，才有道理。我是故意跟他看，我说你讲课要讲给众生听嘛，而不是说我没人听啊，所以我自己录啊。啊，那你连众生的缘分都没有，你讲给谁听啊？所以各位，你这个要铺路了。人家做生意打高尔夫，我就陪你打高尔夫，对不对？打羽毛球，我陪你打羽毛球，因为我才做得到生意嘛。你要随顺众生，对不对？那老板明明长得很丑，也说漂亮漂亮，只要做生意就好了嘛。啊，那儿子很笨，你儿子真聪明啊。只要你欢喜行李来。做生意都如此了，何况佛法呢？那你要顺众生意啊，啊，称赞他，卖掉我告诉你，那你不这样，你渡不了对方。再来念一下，要善化众生，不管要接近众生，有这个方便，如何善巧方便教化众生？来，梵天菩萨有四法善化众生，何等事？一则常求利安众生，二则自舍己乐，三则心和忍辱，四则除舍骄慢，
是为是。所以菩萨有四种方法能够善巧方便教化众生。第一个，这个很重要，我不能想说我从你身上得到什么。我们做一个菩萨，不管走到哪里，是我能够为你做什么。所以我们自己累积了很多的很多的功德，就是希望能够对这个人事物产生利益，永远想着如何利益安乐对方。就像我天天在坐飞机，各位都听我讲，回向给开飞机的免得掉下去，对不对？回向给空服员他快乐，回向我旁边在咣咣困的，哇，在念佛啊，咣咣咣咣啊，然后替他消灾啊，拔度啊，超度啊，然后都超度完了，他下飞机看我一眼，嗯哼，这样啊，我还跟他转有没有超度，超度了，这样，我都是这样，这样叫超度了，这样叫没超度，继续念，他端来的什么鸡肉、鸭肉、翁阿比老红，干啥啦？忙说啊，先超度，我吃素的。那有一次空腹员说：“师父，你怎么整盘都不吃？”你想要问吗？啊，是啊，你为什么不吃？不是为什么你打开？因为我都把它打开，但我不吃。超度啦，这些做蒙山给那些孤魂野鬼啊，你们吃掉的肉那么少，那么少这样，所以我把它打开了，他才吃得到。不是我故意找你麻烦，打开不吃。啊，那我跟他讲，我说真的吗？赶快送他一个观音菩萨，免得等一下他骂我。他会相信我，哦，是哦，是哦，对不对？所以大概空服员都认识我，哎呀，海涛法师你又来了，所以我不能打瞌睡，要装得念经，哎呀，这个海涛法师还蛮精进的，跟报纸写的，不想赶快，但是你要用想办法真心的对他好，长求利安众生。你是洗头发的，我往那边瞄，往那边瞄，希望我头发洗掉以后，你没烦恼。啊，因为还有这个动机。第二，自舍己乐，只想到对方，不能想自己，不能自私啊。所以，如果你让人家觉得你很自私，对方就不接近你。所以，各位要菩萨要这样，不能自以为是。哎，我是高高在上的，我是博士，对不对？我是入流了，我是白种人，我皮肤比你白。啊。所以各位，你跟法师在一起，他高你要蹲矮一点，你不能说哼，我比你高啊。所以为什么跟法师拍照要蹲下来？蹲下来啊，你比法师高，你不礼貌啊，因为我高啊，你不行，你要故意蹲下来，对不对？那因为你要消除自己的，那你这样才可以对方愿意接受你的教化，善化众生。再来这一条太重要了。第二行22页，来，梵天菩萨有四法，四是不思菩提之心，何等事？一则常意念佛，二则所作功德常为菩提，三则亲近善知识，四则称扬大乘，是为是。大乘最重要了，发菩提心就不能够退转菩提心啊，不能失去菩提心，除非已经证到八地了，八地无生法忍，不然你偶尔还会往下退，啊，所以各位要冲冲冲，初地要冲到八地，八地以后不退转了，才真正在行菩萨道，啊，所以那很多人我说，那师父怎么知道自己有没有八地？新加坡也可以把杯不是吗？沙杯还有没有八地菩萨？对不对？你要相信佛菩萨。这个世间啊，因为法师都不能显现神通了，啊，所以但是自己要知道自己修行有没有进步。那观音菩萨或是你家里的菩萨很灵感的，对不对？他不会骗你的。但是各位要方法，心拔沙杯，看佛菩萨有没有在那边，对不对？你不能乱拔，到底点香啊，请佛菩萨啊，供佛啊，念个大悲咒啊，对不对？然后祈请观音菩萨降临啊，拔沙杯都是正反的，代表来了。你不要两个正反，第三个卡杯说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但他不回答啊。所以然后三杯很稳，你在问事情，你会觉得很准。我是教各位这个方法，试试看啊，试试看。因为你在读地藏经，你有时候读到不想读了，
你还不如在读地藏经的时候读完以后，我刚刚念地藏经啊，地藏菩萨有没有来加持？哇，有呢，哇，你就会认真读了。然后你读地藏经，你还在问我说，这样有没有超度到祖先众生呢？有呢，哦，那你更认真了。啊，这也是一个善巧方便吧。但是有时候很重要的事情，你不要自己问，因为自己问有时候分别心，请第三者、旁观者替你问。所以我们台湾有一位老尼师啊，他保不会很稳的，很多事我们都请他问了，因为没有利害关系嘛。对不对？而且他还跟我讲，我一杯得，我没啥杯，因为他很稳啊，那对不对？这个人得癌症，那宝贝，三昧水忏三遍 ，OK， 啊，他就念了，他念的不是叫你念的，他说叫我问，我就很倒霉，念三遍，因为你要替他念嘛，啊，但是我说你替他念，还不是替自己念，你消业障最大，对不对？但是问题是他就很认真。啊，所以每次要出国，我就问他啊，法师要不要参加？修道呢，不会。那这个出国大事呢，问一问，我不要生病啊，拖累你们呢、啊。啊，这个是有道理的，是有道理的。所以各位呢，不思菩提心，第一个常意念佛，啊，那么本师释迦牟尼佛，那么药师佛，而且你要相信，你在意念佛，佛就来了。大势至菩萨圆通章，你念我，我念你。对不对？我们念佛，佛念我们，佛没有不相应的。那所以你要意念佛，意念佛，你才有佛的加持嘛。啊，第二个，所做功德常为菩提，我们做尽各种善业功德，为了回向给众生，为了成佛的，不要为了自私短暂的利益，不要为了现世的健康在修行，不要为了现世的财富在修行。啊，你只要为了利益众生，现世的健康财富，那是顺其自然的因果。不求自来，啊！但是千万不要短视，所有功德回向众生啊，上品往生极乐世界成佛。第三个，亲近善知识很重要。这个善知识，你透过观察，他真是一个不退菩提心的人，甚至搞不好他是佛菩萨来。那你这样就不会退转，啊！有什么事情啊，意念善知识，乃至去亲近善知识，试着称扬大乘佛教。就不会退菩提心，所以各位你要去接近这位法师，如果你没有很有把握，我还是劝你保不会保不会哦，不然你跟错了，你不知道是不是？连大宝法王都有两个，到底哪一个对啊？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世界就是如此啊，那你还是要问问，对不对？问问，至少不会被骗，至少是你自己骗自己，啊，但是你不要被骗了，啊，所以这个人是不是大智？善知识是不是弘扬大乘佛教？是不是发菩提心？那你要亲近啊！再来，请翻到23页，第五行，我们跳着念了。来，第五行，梵天菩萨有四法，善入诸大众，何等事？一则求法不求胜，二则恭敬心无骄慢，三则唯求法力。不自显现，四则教人善法，不求名利，是为是。所以菩萨能够善巧方便引导大众，善入诸大众，对不对？因为佛法就是要入大众，才能够让大众见闻听闻。第一个求法不求胜，所以各位你要只要这个人或是这个组织，他有一些方法可以帮助众生。你都要去学啊，所以有人带我去看呢，一个小孩子小儿麻痹，真正的小儿麻痹，哎，站不起来。然后那一位天主教的法师，天主教的神父，啊，就在那边祈求大家一起为他祈祷，叫手臂这样，对不对？祈祷祈祷，然后他手摸在他的头，一直祈求祈祷。然后我在那边看，他叫那小孩子，他就牵那小孩子，他就站起来了。哇，他后面的妈妈哭了快昏倒了啊！然后那小孩子，我说这个神也有力量啊，只是不就近，对不对？因为会走路，但是还不能解脱、啊、但是至少他们大家这种虔诚祈求的力量，对不对？产生了这种神的加持或心灵力量，这是我们还